当古斯塔沃用毒枭的残存威严换来叶晨旁边那张床铺，并且迫不及待想跟叶晨套近乎的时候，他口袋里的手机忽然嗡嗡震了起来。他连忙将手机掏出，低头一看，打来电话的竟然是典狱长布鲁斯·韦恩斯坦。古斯塔沃有些诧异，他的第一念头是，他妈的，布鲁斯·韦恩斯坦这种狗屁小角色也敢直接给老子打电话，真他 M， 以为自己是个人物了。也不知道是从哪年开始，古斯塔沃对接电话就已经有了明显的抵触情绪。他越来越不喜欢接电话的感觉，总觉得别人打过来的电话会有一种令自己不悦的体验。他更喜欢手下人毕恭毕敬在面前向自己汇报，亦或者用非常尊重的语气给自己发来文字信息。当然，到发号施令的时候，他还是更喜欢打电话，因为他喜欢那种直接输出的快感。古斯塔沃身边的人都知道他不喜欢接电话，所以一般情况下，有事都是先发信息，而且必须以尊敬的桑切斯先生作为开头。像布鲁斯·韦恩斯坦这样直接一个电话打过来的情况，他已经好几年都没有遇到过了。要是在今天之前，古斯塔沃接到他的电话，一定会直接挂断。但今天差点被约瑟夫干掉的事情，让他心里有了几分对周遭的忌惮和对未知的恐惧。于是思前想后，还是按下了接听键。不过古斯塔沃语气明显有些不悦，质问道：布鲁斯，我应该跟你说过，平时不要给我打电话，有什么事不能先发个信息。布鲁斯·韦恩斯坦痛苦地说道：桑切斯先生，请问今天那位叶先生在你身边吗？我有要紧的事情需要找他帮忙。叶先生？古斯塔沃诧异地问道：你找叶先生做什么？隔壁床的叶晨听到这话，从床上坐了起来，对古斯塔沃说道：来，电话给我。古斯塔沃恭敬地将电话递给叶晨。叶晨拿过电话，笑呵呵地问道：典狱长先生，找我有事？布鲁斯·韦恩斯坦着急忙慌地问道：叶先生，你今天说的那个男人太硬了更可怕的事情，你以前遇到过吗？叶晨知道他现在肯定快疼死了，却不紧不慢地说道：当然遇到过，不过你不是不相信吗？怎么又关心起这件事了？我信我信，布鲁斯·韦恩斯坦忙不迭地说道：叶先生，今天白天我确实有点太以为是了，还以为你跟我说的都是危言耸听，等事情真正发生在自己身上，我才知道自己有多无知。说着，他声泪俱下地哀求道：叶先生，请你无论如何都要救救我啊，你如果不救我的话，我可能真的要完蛋了。叶晨故作惊讶地问道：具体怎么了？你慢慢说说。布鲁斯·韦恩斯坦抽泣着说道：实不相瞒，叶先生，今晚桑切斯先生给我安排了2位美女，可是我不知道是太激动了，还是身体出了什么毛病，那地方一下子就胀得受不了，就像是他妈的吞了1万颗万艾可一样。现在情况越来越严重，曼哈顿医院的医生说组织已经要坏死，只能截肢了，不知道您有没有办法救我？叶晨笑了笑，看来事情已经向着自己规划的方向发展了。随即他便开口道：这个吗？救倒是能救，不过需要用针灸来进行治疗，我现在人在监狱，心有余而力不足啊。布鲁斯·韦恩斯坦连忙道：这不要紧，只要你有办法救我，我现在就回监狱去，我可以在监狱里接受你的治疗。叶晨嗯了一声，道：只是这种治疗比较麻烦，时间也比较长，而且需要你光着身子，更重要的是，治疗过程中肯定会伴随一定的疼痛，你肯定会控制不住大喊大叫，你就不怕被监狱里的其他人知道吗？布鲁斯·韦恩斯坦连忙道：这个简单，我让我最信得过的手下把你从牢房里带出来，然后悄悄带到我的办公室去，我在办公室等你，那里隔音密封非常好，绝对能够保密。由于自身情况实在太过羞于启齿，布鲁斯·韦恩斯坦的潜意识里就是希望尽可能地保守这个秘密。
他原本也可以让人在监狱其他地方腾出一个房间来，让叶晨到那里给自己治疗。但是思前想后，去哪里都不能绝对的保险，这里毕竟是监狱，很多地方都无死角的监控以及24小时巡查，万一被人发现自己的情况，再当成八卦传出去，自己还是前途尽毁。而整个监狱里，他觉得最安全的地方就是他的办公室了，毕竟他的办公室后面有一条保密度极高的密道。罗斯柴尔德家族为了保证这条密道的安全性，不但将这条密道完美地隐藏在了自己办公室的书柜后面，还对自己的办公室进行了极高私密度的升级改造。身在自己的办公室内，就算是用最专业的探测设备，也无法发现隐藏在暗处的密道，人的肉眼就更不可能看出任何端倪。自己让叶晨来办公室给自己治疗，既能做到绝对保密，又不用担心叶晨会发现那条密道，两全其美。叶晨见自己的目标达成，便爽快地说道：既然这样，那我就没别的问题了。典狱长先生回来之后，我可以帮你治疗一下。布鲁斯·维恩斯坦顿时激动不已地说道：好的，叶先生，这次你救了我，我一定会尽全力回报你的恩情。说着，他便迫不及待地说道：叶先生，那我现在就赶回监狱，待会见。叶晨嗯了一声，好，待会见。挂了电话，叶晨将手机递给古斯塔沃。古斯塔沃一脸好奇地问道：叶先生，布鲁斯那个小崽子找您做什么？叶晨笑道：他身体出了点问题，想请我给他治疗一下。古斯塔沃惊讶地问：什么问题？该不会真的太硬了吧？叶晨笑道：他说像吃了1万颗湾艾可一样。卧槽！古斯塔沃笑着说道：那叶先生一会一定拍张照片来给我开开眼。叶晨好奇地问：原来你好这一口啊？说着，他便对不远处的迪恩说道：迪恩，桑切斯先生有跟你一样的癖好，以后你每天好好伺候他，敢有半点懈怠我就废了你，让你一辈子当个零。迪恩吓得差点从床上滚下来，无论是让他去伺候古斯塔沃，还是让他以后当个零，对他来说都是无法接受的折磨。古斯塔沃也慌得菊花一紧，连忙摆手道：不是，叶先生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可是标准的异性恋，一辈子只爱女人。刚才的话您就当我没说。